那么最穷的时候，你前一日子你在那个博客上就说了，啊，那也那该我钱的时候赶紧给我的，那就是有点就有点急了，我就真是没钱了那个意思。那段时间也挺穷的，就是实在是也是没有钱了，然后就是我就希望好多就是借我钱的人，就是我应该对着镜头说，诚恳一点，的确是。就是有些借我钱的人啊，或者怎么样，也不是说不还，可能他们自己也有那个很多的那个钱，有自己要花的地方嘛。他们可能觉得我的钱就来得很容易，可能有些人很奇怪，他们哪怕是需要一笔钱，自己有这笔钱，他们存在银行不愿意损失这个利息，他们都得问你来借钱。就那有的时候我就特别的心软。现在 好说话看得出来，现在好多了，现在还可以，但是经常会有。哎，这样吧，你说啊，我一个好朋友就比我长辈非常有钱，再借钱了直接让他给我打电话。是是是，我就直接可以。不不，你真的这样，我跟你谈过，就是给你做助理，别的助理不了了，就这事儿你就直接转给我。对对对，包括这事儿靠谱，我觉得你干不出来，我能干出来。因为我被很多人借过钱，几乎是本能反应就会做出一些办法来，你肯定干不出来。我就特别的是不好意思去催债啊或者什么的，我觉得你既然有了钱你肯定会还的，你既然不还了你肯定还挺困难的，我又不好意思在火上浇油那种。因为我自己有的时候也会借钱，但我借钱一般都是很短的时间，基本上都保证在一天以内吧就会还给人家。我是周转，因为我的卡可能到了异地取不了那么多钱，有的时候需要用钱，有的时候你真没钱借点钱你不还你就心里很难受很难受，我就自己都不能花钱，就是我不能去买东西的那种感觉。那很多人，但我就不能理解，很多人是借钱买车借钱怎么的，就我不能理解这样的行为。那个99年你那个这个都已经大家知道了，这个新闻就是高一的时候你期末功课亮了红灯，我不想问老师，我想问学校里同学会不会歧视你？不会，因为我那种不是说亮红灯的方式有很多种，当时候大家流行叛逆啊，因为那时候谢霆锋什么的刚出来，大家刚流行叛逆，那觉得这小子挺那个的，所以没有什么歧视，反而好像追我的姑娘还更多了一点。然后就后来就不行了，后来经过我的线人的卧底的那个密报，学校打算开除我，我马上就向学校主动申请退学了。后来折中了一下，其实现在是等于休学，一直休到现在。有一篇文章你写到，就是说你说你能理解，就是你在那个中学的时候老师很想打你又不亲自打，然后就把你爸叫来打你，那当时你心里头想过没想过，就是打老师和反抗你父亲？那当时候真的是很为难，因为我爸爸真的是很生气，那很老远没有汽车的，他跑过来转车过来，老师问他什么事情，告诉他你寝室毛巾没挂好，我爸真的很生气，我都能感觉到他的小宇宙在燃烧。但我爸肯定不能打老师啊，我觉得我爸当时肯定想打老师，那肯定不能打，就只好那没有办法嘛，你总得打一东西，只好打了我，那真的是没有办法的一件事情。那你接到线人的密报以后自己决定退学，就是我知道啊，我们都有过上学的经历，而且在单位里待过，谁都想反抗好的不合理或者是上级，但是总是没有那种反抗的自信。那你是不是从小就这种自信就特别强呢？不是不是，真的这不是反抗的自信，这是一种被逼出来的，我们都是被逼出来的，我们都是逼出来的。像你，你看你觉得你不能反抗那个上级领导，但当你知道或者说当你感觉到上级领导一定要把你给开了的时候，你想算了就破釜沉舟了嘛，都已经这样了，其实很多时候都是这样。包括我从学校出来也都是这个原因，我也愿意留在学校，学校里面我当时也不知道我以后该去做什么，那是真正的一个高一的学生就从学校里面出来了，那是出了学校的门真的是那种
你想很多的大学生从大学毕业了，出了大学的校门都感觉到迷茫，我从高一的校门里面不念书出来了，那我肯定比他们还要迷茫。怕吗当时？倒是没有什么怕，那就是不知道自己要去做什么，那是真正的迷茫，但是很快就好了。退学你父母是反对的当时？其实至少不同意。那没有办法，那到后来我父母也同意了，那也是逼出来的，因为不同意也没有办法，你不同意还得退学，你这成绩摆在那里呢。那么恒儿，现在你出了名了，又是这么一大群比你退学的那会儿的压力还大，就是文化人诗人都在骂你，你父母还会担心吗？不会，完全，这个完全不会，尤其是我很清楚自己想做什么，然后要做什么，需要去做什么，做好了做坏了会怎么样，这些我都很清楚，我父母都非常的放心我。像这些跟人家也不能说是骂骂吧，因为我也没骂人家，就是说跟人家这种互相小吵其实是件很怡情的事情，我只是把这些当作娱乐和消遣，这些对我来说构不成任何的压力。现在呢，你跟父母关系处的就不错了呢？挺好的。因为他老见不着你吧，你回去一次那当然挺好的，如果天天见着你我估计肯定又得要，因为我母亲特别爱干净，那我母亲爱干净还爱整洁，我特别的不爱整洁，但我挺爱干净的，但我不喜欢整洁，所以就以前我妈妈就老那个。这个我觉得好像挺遗传的，从文字里感觉你洁癖非常重。有一点洁癖，但是我很能接受很杂乱的东西，你再乱也无所谓，我觉得我都能接受，特别脏我就不能接受。所以很多事情其实包括有些事情你可以拿钱的或者怎么样的，那些钱我都不会要，因为日后以后你会，如果你没有收人家的好处，你是可以更加的放心的更加干净的说话的，我觉得这个对我来说是挺重要的一件事情。当然这些只是蝇头小利，如果有人实在是有了很多的那种钱跟你说啊，给你5000万给你1亿，那我以后就不说话也无所谓，哪我就不说这方面的话了。虽然有一个原则，但是其实很多时候这就是一个度的关系。我觉得你有的时候话把话都给电死了吧，就笑死了。看呢，你说卫生巾的广告肯定不会去做，但是如果给几亿的话，那马上转身就去做。这其实是一个人的实在话，真的是实在话。而且我真的很害怕，我说我的卫生巾广告我是从来不会去做的，我真的很怕有一个人特别的讨厌我，但他特别有钱，是某卫生巾厂的厂长，特别有钱，他就是想为了证明你这出尔反尔是一骗子，真的出好几千万让我做卫生巾广告。那我想为了有假设这种情况出现的时候我好办一点啊，我就先自己把话给说了。包括很多自嘲也是这样，我就省得你来骂我，你来说我就自己先把话说了呗，我都已经说过了，你还能说我怎么样呢？你不用害怕，恒恒，这个事儿真出过啊。真有啊。真有啊。王主任就跟我讲嘛，你不是倔吗？有点跟你的气质一样的，就说那好，5个老板联手，你要那个价，就说比如说吧，一般拍一个特别大的一个广告的时候，他给了一个价，就直接就是韩寒找我来做这个东西，我就是胡说的一个人接过去了。在座的几吃饭说你才可以那么低啊，我们的准备这还得高呢，我看什么时候韩寒就掉到这个坑里了。但我现在至少到目前为止的确是都没有，我虽然出席过大大小小的各种活动，但基本上凡是我出席的，不是基本上，所有的我没有拿过一分钱，要么是帮朋友捧场，要么是帮车队做那种进车手的义务，但的确是一分钱都没有拿过，就是为了以后能够更加干净的说话，因为真的站着说话不腰疼，这句话说的太好了。你爸爸当时就用韩寒那个笔名发过文章，这大家都知道了。后来呢，你父母就把你发表给中国了，而且也把你叫成韩寒。那么你父母现在
是不是感觉你是他们最好的作品呢？那是肯定。我母亲基本上，我母亲不行，我母亲心态，我母亲自从学会了上网以后吧，就不行了，她的心态就不好了。怎么了？以前吧，她不上网的时候，我爸就有一些关于我教育方面的一些评论，有一些报纸，我爸就把那些骂我的报纸全都藏起来，都给我母亲看，那种夸奖我的。然后母亲就一直觉得我都做得无比正确，就全国人民爱戴的那些事儿。只一直到后来我母亲学会了上网，然后看了很多评论，我当时我感觉到她的世界观就有些崩塌，她现在怎么这么多人